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台北股市呢，在昨天上涨了75.54点，收盘指数10604点，涨幅0.72%，成交金额1250亿元。而 OTC 市场上涨了0.83点，收盘指数是148.66点，涨幅0.56%，成交金额是309亿元。我们今天连线的是资深分析师马继强马顾问。马顾问，昨天呢，终于瓶盖股终于发威，尤其是大力光啊，它四月份的营收要比预期来的好，所以我们看到大力光呢，睽违了应该快半年的时间的涨停板，昨天呢终于出现了。那么，所以能不能带动台北股市呢？不但是要这个站稳年线之上，有机会去攻季线吗？您的看法？好，凤馨早，大家早哈。那我想在昨天台北股市，当然最重要的还是刚刚凤馨所提到的大力光的一个涨停板啊。不过大力光的涨停板是不是意味着所有的瓶盖股这个地方都能够强劲的做弹升？我想这边要稍微打一个小小问号。为什么哈？第一个，我们注意到像苹果的股价能够创高，是因为财报的亮丽。当然财报的亮丽它的背后主要因素，注意到并不是因为它的 i10 或者是这个 i8啊，或者是大家的轰趴卖得好哈，并不是这个原因。因为我们晓得从苹果的库存来看，目前大概还有76亿美金的这个库存呢，这是在历史上是一个新高的一个库存条件，还需要时间去做逐步的消化。那苹果的股价为什么能够创高，财报为什么会亮丽呢？第一个创高，我想主要还是像巴菲特所讲的哈，1000亿美元的这个库藏股哈。对。那最主要就是因为它的这个 APP Store， 就是它的所谓软体这个部分的销售哈，是卖得非常的不错。所以它的服务营收成长很快速。对，那这个地方跟我们国内的这些所谓的跟我们无关，瓶盖股就没有多大的关系了哈。对。那当然就讲大力光为什么会表现得非常的不错，刚刚凤馨已经讲过了哈，主要就是除了四月比三月好以外，五月也会比这个四月好，但是要注意到哈，大力光它的新闻里面这边有讲到一个重点，就是说其实呢，主要是因为在第二季哈，这边非屏阵营啊，就是中国大陆里面来讲最主要为主的三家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华为哈啊、vivo， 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刚刚讲的 OPPO 哈，这三家公司的拉货哈，所造成它的这个营收呢会做成长的主要一个关键，并不是来自于苹果哈。但是呢，这边要提醒大家，就是说六月份之后哈，那瓶盖股的这个新机要推出的这个情况之下，那拉货的现象也会有逐渐显现的一个条件出来。但是我认为因为库存目前还在嘛，那你是不是能够出现完全大幅度的拉升，我想它后续还要去再做一个观察。所以在这种条件之下呢，我认为哈，瓶盖股之外，昨天最重要还是台积电哈。那台积电在这个地方注意到，因为它已经跌破前波低点的条件之下，已经出现一个止稳。那尤其呢，它台积电跟这个0050啊，这个就是所谓的这个50档的这个加权指数所一篮子的这个 ETF 呢，包含大盘在内，低档呢也出现了这个 KD 指标的一个背离的一个讯号。这表示什么？表示在这个地方短线上哈，对于多头来看，它的反攻啊，不要说它能够强劲的推升，至少反攻的力道已经开始逐渐的显现出来。那再回到两个礼拜之前，我们曾经跟各位连线的时候提到过，为什么在这个两个礼拜之前的时候要稍微提高警觉呢？因为季线开始去做扣高的一个动作，所以季线会弯头往下走一个现象产生。那现在这个现象注意到，在这个礼拜哈，未来的5天的时间呢，大概就开始会逐步的往低档去做扣低的一个动作，所以对于季线开始呢，又开始要走平的状况之下，也是有一些比较好的利基的现象产生。好，所以从技术面来看的话呢，这个地方对于多头是稍微是有利的哈。所以 KD 指标也开始出现黄金交叉，对，然后这个季线呢也会从下弯转为走平，就压力会减缓这样子。所以两项重要的技术指标看起来都有利于反弹的走势，对不对？对。那我记得我们在两个礼拜之前特别有提到一个重点，就是说因为如果多头是强势的话，因为季线扣高之后，它只要哈不会去持续的破底的话，那对于多头来看就是一个强势。所谓不会破底，是不去破大盘今年在二月份的那个时候的低点10189那个低点哈，只要不破那个低点啊，事实上如果更严苛一点的解释，就是不破2月6号那根
道琼大跌的这个长黑 K 所引发的一个大盘指数的低点10300点，不破那个地方基本上对于多头都是强势。为什么？因为季线开始扣高又下弯情况之下，基本上再加上十均月均都是空头排列，它是有筑跌的力道。那多头能够不破的话表示什么？表示这边是有手的。那我们再从资金面跟各位做一下报告。那大家晓得哈，尤其到昨天为止啊，虽然指数是一度大涨了百点，那最后收盘呢，大盘上涨了这个75点，但是外资在昨天还是卖超。那当然这种外超卖超外资条件之下，对于多头的这个投资人来看，信心或许会有一些比较动摇。不过我这边提醒大家一下哈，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稍微把各位做一下追踪。四月份外资虽然仍然卖超了这个35亿美金汇出哈，那我这边提醒大家，当月份也跌了312点。那上一次的卖超比较大是在2月份啊，那这个情况之下，外资也汇出了25亿美金，当月份是大跌了397点。可是投资朋友要注意到哈，有没有例外现象产生？有，我提醒大家，在这个106年的7月份，就是去年的7月份跟8月份哈，当月份外资汇出了9.4亿，跟这个8月份的29.3亿。可是注意到，当月份的指数是上涨了32点跟142点。还有另外一次，所以也有外资虽然是卖出而且汇出，但是台股还是继续上涨的。这个现象几率出现的 还不算低的，因为刚刚讲到七月份八月份之外，去年的12月份也是外资卖超汇出11.2亿，当月的指数也是涨了82点。可是注意到哈，同样的就是说只要外资买超哈，这种上涨的力道大概都蛮强的哈。那尤其可以看到今年一月份的一个大涨461点，因为当月份外资汇入了51亿。那我这边要讲的目的在什么地方？就是说这个地方外资的卖超动作，大家稍微注意到它的力道汇出的现象已经开始减缓的话，当然最近美元指数是强势的哈，那这个只要出现最近台币如果开始出现不跌的话，因为这个现象一旦产生，表示汇出的力道在做减少。那这样状况之下，对于多头来看的话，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资金开始由出转入的一个现象产生。所以我认为呢，大盘这个地方多头到底能够有多大的弹升力道哈，原则上我还是要强调跟量还是有关系。因为就目前来看，大盘的成交量昨天啊是表现不错，是出现一个价量齐扬的一个格局。那这个地方呢，如果多头比较强劲点，当然有机会。上面目前来看还有很多的这个反压哈，包含了十均、月均啊，这个地方的反压还有在逐渐的突破。那目前来看比较好的就是说，十均要开始扣底低档，但是月均的话呢，目前的位置还是在上涨的地方，大概是在差不多10700点以上的地方哈。所以未来呢，量能如果比较不足的话，大概在这个地方啊反弹上去之后呢，一个小底的完成之后，在这个地方遇到压力的机会就比较大一点。所以相对来看的话，10700点就会碰到压力的话，其实真的空间也很空间也不大。对，所以我刚刚讲量是一个非常重要一个条件，当然也需要有赖于美股的这个是不是能够续强。昨天表现还不错了，不过在这个礼拜哈，要注意到就是因为5月10号四月份营收开始要全部公布嘛。那我们之前已经讲过重点了，就是只要开始要公布营收的月底或到月初这段时间，两个大的类别的股票最为主的矽晶圆跟被动元件，它一定会表态。好，大家看到昨天也是表现非常强势，被动元件真的昨天对，这真的是不过它的营收各方面表现也确实很好，就是这就是我们过去几个月以来一直跟各位强调，你只要注意到，因为涨价的题材是存在，但是各位也不要忘记啊，像包含二极体MOSFET 好，这个地方包含 MCU， 就是所谓的这个相关的驱动 IC 以外哈，就是所谓电源管理 IC 好，这个地方就是类比 IC 这一块，它的表现也是不错。所以除了矽晶圆，像大家可以看到什么中美金啊，好，这个环球金融也表现不错。对，那另外呢，被动元件我们就不再提了哈，因为它已经是强势中的强势。那这些股票就像我刚刚讲的，技术面的参考，它的实质条件比基本面要弱。为什么？因为它因为有好的业绩存在，这些股票只要回档下来之后，一定会有特定人士去做介入啊！只要它没有出现反转讯号之前，基本上这样的类股都是续报，都可以续报，没有大的问题。但要追吗？追的话，我觉得这边短线已经急攻到这个地方，就不要去追了哈。因为空手就稍微看一看，等它回打下来，你再做介入没有关系。那另外二极体的话，大家可以看到，像这一波跌幅很深的鸿阳，好，它最近有出现突然间出现强劲的往上攻击，但主要一个原因是因为开放融资，但是不要忘记，因为获利不错，再加上它是一个新上市没有多久的股票，所以再加上筹码是比较安定，
获利也是不错，所以二级体也是有涨价的题材，因为今年的这个第一季已经涨价，但后面看起来还是有涨价的题材存在，所以包含像台半啊、鸿洋，那强茂虽然去年因为打消了这个苏州的太阳能厂的这个亏损，所以一次性提列之后，今年年的获利就会开始出现大幅度成长，所以强茂最近外资也把它调高平等。那另外在 MOSFET 里面的话，像我们刚刚讲到茂达啊、杰敏啊，这个做封装的这个MOSFET 这一块来看的话，也都是不错的。另外包含像盛群哈、MCU 这一块的，还有新唐这个地方是值得投资朋友注意的。微处理器，微处理器哈、就是 MCU 这个地方。那另外在 IC 设计里面，像翼龙电啊、细创这个触控 IC 跟这个所谓 TDDI 啊。它基本上在第二季的需求是开始做增加之外，另外这两档的股票的法人买超也蛮积极，外股价的整理啊也算是比较不错的。再来就是这个经验哈、做这个所谓的这个保护元件哈、这个地方来看的话，基本上它这个突破高点之后做拉回的条件之下，基本上这个地方已经见到逐渐的支撑。在中国大陆半导体开始要摆脱美国的这个所谓束缚哈、要开始自己要出更加积极发展的状况之下，相关的设备股里面像凡轩啊、亚翔啊、汉唐这些主要为设备为主的这些公司呢，我认为投资朋友们也是可以留意。当然传产股这边也不会寂寞，包含塑化哈，因为这个石油的价格、昨天台塑四宝确实公布的营收很漂亮，对，这些都在持续涨价题材还在存在，而且需求量在增加状况之下，也是可以值得投资朋友们大家留意它后来的方向的。好，所以这些都是属于它的产业面，就这些次产业你都可以看得到，它或许有这个价格上涨，然后可能有供需上面的这个的情形，所以它不是一个梦而已，它是很明显的，你看到它一到四月份的营收都已经恢复了，对不对？对，没有。好，那 这些都是选择的标准的重点。那可是如果什么时候出现警讯的时候要小心注意呢？短线上还像我们之前是不是提到过风电股这种股票要特别小心？对啊，因为马上要公布第一季财报了，5月15号这里要全部公布，对，所以在这边高档出现爆量往下拉低的，那第一季或者4月份营收你看出来也没有什么特别成长的公司，这些公司呢爆大量不涨，要特别的谨慎小心。好，所以呢高档的部分当然居安思危，就特别要注意它的那个警讯，然后那时候就必须要很当机立断，这纪律很重要在股市里头哈。我们要非常谢谢资深分析师马继强马顾问。